步非常的关键哈，我转过来，就是这个是我们的马尾，我们以这个食指为轴，把它绕着我们的食指就这样转，转的不圆没有关系哈，这样就形成了一个包，圆包。拿起刚才的发网，这样撑开，直接这样把头发扣进去，装进去，稍微调整一小下。之后拿起这个我们刚才说的 U 型夹哈，我们怎么挑哈？拿前面头发做个示范，插进去，然后挑出来，然后再这样转进去，这样把它固定住哈。插进去，挑一下出来，然后再沿着尾端给它插进去。OK， 这一个哈，我这边准备了4个，其实不用特别多哈。这个